6月14日是朗朗38岁生日，贾玲在微博晒出朗朗13岁弹钢琴时的一张截图，为他庆生。他写道：“首饰传家宝的你，眼睛像铜铃的你，才华横溢的你，憨憨可爱的你，朗朗生日快乐！”晒出的照片中，朗朗身穿白色衬衣，还戴着领结，小圆脸十分可爱。贾玲还为他披上一个红色的生日帽。